心脏供血不足吃什么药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王洪涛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心血管内科副主任医师。服药的注意事项呢，我们拿一个最简单的药物来举个例子，比如说阿司匹林啊，那他有些时候吃了胃疼，那实际上这个药物呢，他可能是吃错了啊，方式不对。这个药物呢，它跟一般的药物不一样啊，我们多数是要在空肚子情况下吃的啊，这样它才能够在肠道里面溶解，对胃就没有刺激了。那好多老百姓呢，他自以为是的认为呢，就是药都是饭后吃的，那就是吃错了。那还有一类药物呢，就刚才说到的他汀类的药物，这个呢是在晚饭后吃呢，它比较合适啊，因为在晚饭后吃以后呢，它这个药物能达到最大的利用度啊，也就是说吃进去以后基本上都能起作用了。实际上这两个药呢，属于相对服用比较特殊的药物，有具体的时间点的限制。那么其他的大部分药物呢，大家只要按说明书吃就可以了，它基本上都不分饭前饭后。